11月26日，蒋劲夫的外籍女友 Julieta 发文报蒋劲夫家暴。27日，律师受蒋劲夫委托发布声明，该律师配文：反家暴没问题，但也要反对不实信息的发布和传播，也要反对网络暴力对人的伤害。11月27日，蒋劲夫通过律师发表声明，称自己并没有家暴，我做了的我认，我没做的我也不想被冤，过去的现在的事我真的不想再去解释了，好难，真的太难了，在这里我只恳请大家放过我的家人和朋友们，谢谢了。随后某媒体联系到蒋劲夫乌拉圭前女友，对于蒋劲夫的声明，他反问道，他律师写这个就相信他吗？非凡娱乐时事。